哦，剧情。嗯。是飞机，好哎。What's that? Nick? Nick? Honey? Honey, 你是 Oh my God, you're 僵尸？alive. You found Zombrex. I'm gonna be okay. Don't worry. Thank God, honey. 咬下去，拉冰箱。Because we need your help. Let her down. She needs me. Let the guys down. 哎，我出现了。And you know what they do to traitors, man? What? Oh man! 这剧情真是找的呀！That is weird. You guys almost have the same tattoo. Yeah. 你是42号，那是49号。嗯。Needs a little work. Might need some parts. I'll start looking her over. Where the hell are we gonna find the fuel? Well, actually. You got a lead? 所以这是安全地带。I met this guy. He's looking for Annie, I think.Said he'd give me some fuel if I can lead her to him. Ha! What's not to love about that? It's a win-win. Besides, a little so-and-so deserves what she's got coming. Yeah. Listen. 我跟你讲，我想起 Annie 是谁了。一开始跑掉那个女的，对不对？对啦，没错哦。我觉得那个应该才是女主角。Look for the script. 这个老茶帽，这个老茶帽怎么可能可以当女主角？这我们不早知道啊。而且主角就算再老。女主角也一定很有气。散会。I know she's real cute and everything, but I think all of us making out alive trumps you getting laid. Oh. I'll go find her. 所以我们要回去那边找那个女的。Where it's a date. 对吧？ Make her think you're not an asshole. 啊？所以这是安全区域了，我可以拿武器吗？没有，这里不是、欸。那我把这台飞机炸了，看有机会被、欸。我一定要给你看这个东西，你看这是什么？炸鱼薯条哪里？看我手上的，对，炸鱼薯条，哇，好吃！这实在太 crazy 了。你要吗？这边还有，我也要吃一个炸鱼薯条，不会是英国人的最爱？哇，Golden Ramsay 很喜欢的、啊，我知道。所以就只有这些，哎。来了，我们直接没有其他武器可以换。哎、欸，这边应该会有蓝图啊，有哎、欸。喂喂，我有注意。炸药肉是三回啊，是三回。我真的不想吐槽哎、欸，但那什么烂东西？就是把石块跟炸药合在一起丢出去。啊，那边中啥？啊？啊，那边中啥？你要玩吗？等下网球套装。嗯，看起来好 gay。你发言好像不是很No. 你说什么炸药肉不是啊对啊我已经做完了耳壁啊、哦、拿出去看看哦天啊又有支线了要去吗都有了次要任务炸掉这盏小镇我们怎么完了，一定是有人要炸掉小镇，我们去阻止他吧。好吧，那怎么离开这里？都可以，这边呢、啊，跟着我走。你看，我已经拿到骑士的武器了。嗯、骑士就是要拿这种武器。剑。他爆炸！他爆炸！是那只手会抓住他、哦？好像是，是吗？也太低能了吧！不好意思，烟火哎，好猛哦！再玩还有吗？再丢，再丢，来啊！找多一点的地方丢，多一点人的地方丢。这里，这里。哎、欸，拿错！快逃，快逃！快跑、哦！要爆炸，要爆炸，要爆炸！哎呦，哇，被卡住，被这东西卡住。嗯，武器好血腥。你要去那个吗？好啊，先去调查 RV 吧。哎、欸，好远哦，没有看到吗？我们已经要开车或骑车了。有啊，我看地狱厨房，还有看 Master Chef 一到五。好，来吧，我骑车载你。车呢？要上车。
完了，我被咬了。骑士配红机车，我被咬了。太酷了，然后把它掰开了。快点，快点！在哪里？哦，有人也想坐，你赶快先坐。完了，完了 ，Go！ 一定会摔车。我想这次你就猜错了。哎、欸，等下。啊？干嘛？你刚没撞到他吗？不是，不然的。我记得哦哦。白痴！我看到。而且大家有你的好，我刚才还在尖叫哎、欸，不够高，欸、有人呢、欸，快躲了，快躲了 ！Jasmine 是女生，快救她，先倒退一下，我下来了，我下来了 ，Useless， 我丢了手榴弹，你快逃吧！我看到了，你去死啊！我操了，一个手榴弹就救到他了，哎呦，支线哎、欸，天哪！接啊接啊，我接啦、啊！我们先去那个吧 ，RV。对。然后我们去啊？怎么去啊？直走。直走。我在高速公路上。嗯。哇，这什么？等一下，不应该走这里，不应该走这里。那你带路啊？算了，换我坐，换我坐。我看到你好像要下去了，换我开车，换我开车，来啊，换我骑，我骑来了，可是，哦，看到什么？可是这车子在冒烟呢，我不想骑了。不会不会不会，好，赶快，好，走。哦天哪，我在桥上。哎呦，才刚哎呦，哇，封住了、欸，这是什么奇怪的路啊？完了，你看哦，我们两个要死了，你就死了、欸，我要死，我剩一个血，而且我被围殴，完了完了完了。我要救你了过不去啊！爬不上去吗？啊？爬不过去啊！你看小地图吗？怎么会在这种地方？啊！我懂了。要先从哪里啊？你在桥下，他在桥上。那么、不会吧？那是怎么办？哦，那附近有没有车？那还被骑爆了。没有，并没有车，真是一场绝望。好吧，我们先爬回去，往上走。哎、欸，这边好像可，不知道可不可以。会回到桥上。这边好像跑、不行，懒。啊、欸，有车的声音呢、啊？那是你电锯的声音吧？操、欸！好像是。这边要怎么回去？天哪、啊！那我们飞到一个很奇怪的地方。啊，又修，他在桥上。应该是，我刚才那样看。天啊！什么设计这种地方都比较小，太累了吧？哎、欸，我好像上来了、欸。那么好。我上来了，我上来了。好，换我，换我。I can do it. I can do it. 这一图，是桥吗？怎么看起来不像？哎、欸，好像是哎、欸。哎、欸，这个也可以拿、哦。哇，
骑士就是拿这种东西。所以你完全带错路，我的天啊！不行了，不行了，我一定要有车。哎、欸，这里有一台可以开的，太好了。哎、欸，不要！刚刚那个房间有人在惨叫，我听到，我不想，有点可怕。我们要回去看吗？好啊，好啊。你说这个地方吗？对啊，好可怕、啊。别怕。怎么刚才有人在惨叫？感觉是女鬼的节奏。可是进不去。声音不见了。还是要从那个门进来，可是进不去啊。嗯，这里有门，可是进不去。好吧，算了。切，还是这里。算了，好吧，算了。哎、欸，这里可以回去。啊？走这里可以回到桥上。不是啊，前面有一台车啊，你们看到蓝色那一台可以开。这台、啊。太好了，太好了。OK， 就这样，按错了。你要在包包了，这鸟包。他自己看到。哎、欸，有红色小屋哎。哪里？这里。要去吗？ Not this again. 好像还进不去。门是锁着的，那我们先去走过支线吧。好，安心上路喽。我比较会骑摩托车，开车也没好到哪里去。这个我都会晕车。回到桥上了吗？哎呦喂，要左转，左转。你要靠？哇塞！啊，是在左边啊。直走，直走，直走。到时候就会遇到。有了，快到了，快到了。耶耶 ，no！ 你在干嘛？啊！不要死了！废物！奇怪，车子为什么会着火、啊？到底哪里坏的？想到，我去举报你。快到了，快到了，剩一百公尺，用跑的。干什么？哎、欸，我到了，你嘞？我在跟消防队员搏斗，我想要消防服。好，你到了先点吧。我电了，嗯，我已经见到了。现没死，不歇死。不是说这游戏 NPC 死掉不会复活？突然之间，嘣！我命人找一个吧。啊，所以要找。我看刚才路上好像到处都是啊。嗯。寻找瓦斯瓶，瓦斯瓶跟什么？桥上。一块钢瓶。啊，不会吧？我找到一个了。你找到什么？一块钢瓶。那我去找瓦斯。我先拿给他。剩瓦斯瓶了。我也找到一块。瓦斯瓶吗？一块还没找到瓦斯瓶。一块你拿去了嘛？对不对？拿了拿了，欸、到处都是一块。对啊，瓦斯瓶比较稀有。
这是一个需要瓦斯瓶的时代。那游戏找到了，不是，这是斜背包，烂头。白痴，差太多了吧？你怎么分辨的？这红红的是吗？我找到了，你在干嘛啦？找到了，找到了，好啊。两个都是我找到。可以把那个喇叭射爆，好吵！哪里有喇叭？我不知道，是附近。我的瓦斯瓶，瓦斯瓶不见了。没事，在我的物品了。Okay, here you go. But if you mix those, Cousin Daisy may never. 混合起来可能会出事，我们来看。怪物卡车秀要爆炸喽！他身体好 Q 弹，变得很危险。不要不相信技工，真的。没错，赶快把他敲昏，根本不会爆炸。要找汽油吗？哦，好好好，天哪！汽油罐，你在干嘛啦？汽油罐是什么啊？汽油罐，这是今天过期。啊、喂，喂 ，Do me， Lucy 在吗？他在啊，我在开台哦。Oh God， 我在玩奇怪的游戏，我找到汽油罐了。太好了，你真的很烂，三个都是我找的。好啊，狐狸明天要回来啊？应该是啊。是哦，吃饭喽。是啊，不行，我们现在遇到瓶颈。又有来瓶颈。我们现在，我跟我室友去吃福盛庭，可是折价券过期了，所以我们两个要决定谁要去领钱，再拿一张折价券。等一下，要爆炸了。要爆炸了！我要出门了，拜拜。拜拜，要爆炸了。Wait, Hank, no, no, Hank, 趕快 no, no, no. 哦吼，呼呼呼呼！什么烂支线？太低能了。Hank 已死亡哎，那我们不应该交给他的、啊。可是我们不交给他，不能完成这个支线。好吧。而且我们交给他之后，我就升等了。跑车，而且我还升等。好爽啊！走吧，来吧，我载你。等等，我先顶个住，顶个什么？哇，还有音乐 CD 耶！生命，你在哪里？哦，所以要跑车，来吧，你先上车。哇，跑车哎，它就叫跑车哎。对啊，啊、哦，好快啊、哦！等等，先确定你要去哪吧。就是往这个方向，没错吧？调查豪宅吗？等一下，附近有那个，你有看到吗？有，可是我不想救。调查豪宅，不救吗？救一下啦，反正又不远。好吧，就在前面而已。好，救。那先去旁边。